小时就到家了，我当然高兴啊。奇怪，我的衣服怎么被人在门外啊？先这样吧。妈，我的衣服怎么放在门外啊？不止这些衣服，马上你所有的东西，连同你这个人都扔在外面。闺女，收拾好了吗？收拾好了。小妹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接下来一个月，你的房间归我了，你随便到外面找个地方去住吧。小妹，你在开玩笑吗？我能上哪住啊？谁跟你开玩笑啊？接下来一个月，我都计划好去哪玩了。至于你住哪，关我屁事啊！反正这儿是住不了了。大潘不会同意的。我哥出差至少还要一个月才能回来，所以不需要他同意。现在只需要把你赶出去。小妹不要啊，小妹，妈，怕什么妈？这房子你还能住几十年？让给你小妹住一个月，怎么了？潘家驹，你混蛋！大潘，儿子，你不是在出差吗？怎么回来了？我要是再不回来，家都被某人给霸占了。本来还想着提前结束出差，给你们个惊喜，没想到你们给我个惊喜啊！哥，是他，还想撒谎？怎么了？我的衣服被扔在门外。先这样吧，等你回来再说。等等，没有吧？我看又有什么幺蛾子。你也是别人的嫂子，将心比心。如果哪一天你小姑子把你给赶出去了，你会怎么办？那我肯定不会让她来我家呀。说了这么多，就这一句说对了。你别想再来我家，给我滚！儿子，妈，你真是糊涂啊！现在照顾你的是西西，以后陪伴你身边的还是西西。难道你以后想老无所依、老无所养吗？儿媳妇儿，对不起啊。